这是一台 S20 静电喷涂器，这是一个普通的鼠标垫，鼠标垫靠近墙壁50到60毫米，我扣动扳机，它会自动飞到墙上，并且牢牢地吸附在墙壁上，这个静电吸附力很强。那么这样的静电输出能力，我们直接对着触摸屏来放电会怎么样呢？大家看好了，屏幕显示纹丝不动，而且它的功能呢也不会紊乱。所有的功能都是正常的。在做这个实验的时候，我们有意的没有接地，就这台机器的接地线是没接的。如果接了地，它的抗静电能力会更好。